感谢雅顺哦，咱继续来关心美国电商亚马逊的创办人贝佐斯，一礼拜要个结婚咯。婚礼哦，本地是要伫意大利的威尼斯来举行，也毋过当地民众早就真不满讲观光客上过济哦，所以嘛无法度接受讲有一大阵好野人要来威尼斯办 party。落尾哦，这婚礼嘛换所在举办。 那阵你有才调，甲规个威尼斯做落来办婚礼，安尼你应该有能力拿过较济税。陆续和平人士做开铁开这张大票据，抗击好野人，亲像亚马逊创办人贝佐斯，虽然有真济财产，却常常透过各种方式闪税金，也是纳真少。即马煞阁会当真拍手，甲威尼斯用来举办私人的车花婚礼。 The problem is not the wedding. The problem is the system. We think that one big billionaire can't rent a city for his pleasure. We think that the people would have the same power, the same direct. So we think that all of us have the same space. 这场婚礼按上开9亿个台票，要邀请大约200位人客，其中包含美国总统川普的查囝、伊凡卡甲囝婿寇希纳，阁有真侪来自电影界、时尚界甲商界的名人。法新社报道，贝佐斯甲未婚妻宋基斯开数百万美金，对2到28伫威尼斯举办婚宴。至到至少有95架的私人飞轮机申请伫威尼斯马可波罗机场降落，在地居民直直受到威尼斯贵岛旅游带来的困扰。这个又过来。 真侪名人甲因的亲人，佮有一大阵的保镖，真正会袂堪的。不过也有人认为，好野人来到这会当带来商机。饭店早前体验贡多拉顶算计，会当有大约4800万欧元的经济效益。威尼斯的市长对贝佐斯因的来访是真欢迎。 E quei venti che mettono a coro è chiaro che speculano sulla sua immagine, però Venezia ancora una volta si rivela essere un palcoscenico mondiale. 抗议团体发起无空间予贝佐斯的活动，呛讲要封锁运河，甚至要用官方的国旗封盖人客入场。最后，贝佐斯决定把婚宴的地点改去4边拢是水，出入会当控制也深入电影空间。必须贝佐斯改变婚礼场地，予抗议人士看作是因的大胜利。 更加批评这寡好野人过车坏生活，煞无看到威尼斯因为气候变迁受到海水侵蚀，也有做大水等到艰苦的效果。不过路透社报道讲，贝佐斯会为这场婚礼捐真济善款，包含共买3000万台票，要予研究威尼斯内海生态系统的研究机构公司新闻黄文良编译。